每次晴空有云过后，都有人说：“哎呀，导师你怎么那么厉害呀？哇，你比那个当时问的当事人都要懂他自己啊！你怎么那么厉害啊？”哎呀，没什么了，这个都是 data， 是不是？凡走下必留下痕迹，就这样，你也别骗人，是吧？看有没有看到，都看到，只要不要讲而已，是不是？所以你做事一分就是一分，这些东西就是火候。所以今天一开头就跟你讲这个，为什么呢？重要啊！因为修行修个半天，修假的，最后谁吃亏？你自己吃亏。哦，我们还有学员说，听到这个导师的星空夜语，与师谈心，说心中啊非常想念导师，是不是啊？就心中一想，导师啊，导师啊，入我梦中啊。他说导师那天晚上真的来了，入我的梦中。他说是不是有这功夫啊，要再试一试看。我当时看了也只能说一个笑脸。我看还是公修课讲一下。我有讲过，不管是你修行的境，在法修法中，在梦中，在现实生活中，你千万不要过于求啊！会怎么样呢？会导致招魔。这我已经讲过很多次。你说，哎呀，你看，我今天想说，导师到我梦中，真的导师到我梦中了，对。第一次搞法真的是导师，对吧？因为导师很忙，你知道吧？没办法经常去，是不是？就第二天晚上睡觉前又说：“导师来我梦中，来我梦中吧。”对呀、啊，旁边小魔就听到你了，是不是？哟，你想要你导师来梦中啊？这会儿可好了，由我来充当你导师吧。扑通一下，这样到你梦中，你后面就被他控制了。然后在梦中里面给你讲一大堆有的没的，你以为是导师给你讲的，不好意思啊，不是我，结果最后害了谁？害了你自己。这就是修行不要着相，修通的人他不会着相的，修通的人一切都是道本自然，所以导师会不会到你梦中，那根本不用太在意的。是不是导师不到你梦中又怎么样？是不是？这又好像又有学员问我，说哇，我听到这个有时候学员讲他的心得或者是在这个什么星空夜语听到学员讲的经验的对答的什么，他导师为什么我修个半天都没有看到任何的景象？谁跟你讲说你修一定要看到景象？谁说的？没人说，对不对？我说你修完心法，至少心情愉快吧，这应该也是 OK 的吧？是不是？我问你啊，你修完心法心情愉快的举手，看到了，是不是？这才正常，这才正常。手放下，这才正常。你修完心法，你心情是郁闷的，是沮丧的，是往反方向的。你修法的过程中一定有什么缺点，没有如法修持，要么就是刚刚才打完小孩，是不是？坐在那边的时候，就是心中一直在那边气愤的，那也不行啊！谁让你一打完小孩就去修法，是不是？这些东西都是这要知道。正常的心态、正常的环境、各方面都对的时候，你修法出来，你是感受不一样，舒服的，这就对了。